好，今晚的第3个活动。以后你长大有想要抱还没得抱？对啊，长大都没机会啊。被抱。等下结婚再来跟我拿这张照片啊。要做什么？要花钱吗？要花钱。对啊，从小就帮你们拍好好的。好，有变到的感觉。来电了，您早应该完全没反应。这样有赖打我给。我有来打我有。这样，张总自己拿着啦，快点拿一根就好了。感谢大家。自己拿，自己拿着。这个应该不会滴到啦。我们是33吗？不是34。我们唱快一点啦。被滴到不负责。要关灯吗？就是拿蜡烛那一位先生啊，那个叔叔啊。关电风扇一下。我切掉客人规身不光哦。真的不行的话，那个灯光师，灯光手，拿一个盘子，来预备。等一下还有一个灯啊，等一下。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快乐。Happy birthday to you, Happy birthday to you, Happy birthday to you, Happy birthday to you。那你没有什么愿的？3个愿，阿愿的愿嘛。大家小朋友健康快乐长大。第二个。大家可以常常出来聚会。很好。第3个自己自己不用讲了。好，谢谢大家。这不是假的吗？我们应该有2个，不是？我已经准备好了呢。没有。前面是假的，对。下一次放下吧。就买奶油，另外准备一袋奶油。好，准备奶油。用奶油就好了。蛋糕比较贵，奶油比较便宜。切蛋糕啦！切啊，按寿星你不画第1刀。大家服务一下。他们在等啊。对啊，那么多小朋友，你要看哦，11大5小哦，所以你要切好一点啊。而且手势都一样。你看看我儿子，他多认真啊。小朋友都一样啊，4个都一样。4个都一样哦，4个都很认真。我这边表情没有拍到。这个表情更激动。专业摄影师。对，来拍这个表情。你看那2个的动作，手放在桌上的动作，每一个都是手放在桌上。说拍你儿子啊？看你在看他。你儿子的表情啊？啊？他说你儿子的表情更那个。他每一个手都放在桌上。为什么他会？收银切1块就好。1块谁要？呵，等一等，好鸟人啊，鸟人准备吃。有4个小朋友在等啊。啊，有一个你们要吗？你要吗？阿贝，哦有，叫你阿贝，先给你狗腿，那就是他了。好嘛，阿妈年纪最大了。你在干嘛？不行。好，年纪最大。你要说什么？哦，谢谢来了。对，记得好。你要跟阿贝说叔叔说生日快乐。 Thank you。你要说谢谢。谢谢，谢谢，谢谢。 OK, very good。我家小朋友生日都有想法。那个不太好。啊，我吃蛋糕，你怎么吃这个？看起来是位置不是很好。哎，没有。我们你可以沾个奶油，他应该可以吃吧？不行。要跟叔叔谢谢。没事，谢谢。啊，好棒啊！对啊，旁边有小朋友会那个啊，会受害。快吃啊！快吃完还有第2块，吃完饭就没有第2块了。其实没啥啦，大家都满身汗的，不过大家帮少红清房子。不要下次在外面办庆生比较好。下一个是谁啊？直接跳游泳池吗？先讲下一个，这样我会被管理员打。下一个8月是王少红928伦敦928，我们来欢迎来啊！8月是王少红啊。哎，王少红你自己要，你鬼人对吧？自己要准备2个，一个是杂派专用的哦。中奖了！来，叔叔帮你擦掉。妈妈要，是你是寿星啊？擦掉。为什么是你中奖了？看那边，你看要，没关系，叔叔这边君子报仇3年不晚。
他们两个坐在那边会不会挤在一起啊？妹妹快被挤下去了吧？分开坐好了啦。他们很想坐在一起。是哦，没有，他是，对啊，我不晓得怎么办。拆散他们。然后两个坐在一起好像很尴尬。好，妹妹你坐进去一点。你坐进去一点。好，这样就可以吃了。一手端着一点。什么？啊。我先算一下够不够？够了。这里啊，你都切薄薄的就对了。你要吃这个吗？切薄薄的。好，妈妈吃。妈妈吃这个。有人用一片薄薄的哦，超薄的哦。妈妈要给你。这样什么意思？你知道？我知道。那你就干脆把奶油抖起来就好了。何必呢？对了，要不然你就收集上面那一层奶油就好了。我们可以不吃了。上面刮一哎，层起来。你们这件事你不应该来做的吧？我做什么？照他们所说的那样子做啊。下一个他有权利啊。因为你还没那个，大家都晓得的啊。有了，你记得啦。生日那时候记得要出国去就好了。来，妹妹，故意让大家穿。你干嘛拿妹妹的？哎，不可以哦，这个老爸这爸爸很那个哦。哎，刚好砸到妹妹。叫他会生气哦。你老了动不了的时候。不会，他很开心，刚好可以吃到。应该都吃到蛋糕，应该都有吧。这辈子的第一个蛋糕。Hello。够了吧？好不好吃？够像不？够了，其他可以。我在等我女儿吃，她一定吃不完的。嗯。我帮你吃一个就好了。好。应该够了吧？还有很多没拿，先拿完。先拿一只啊。来，爸拿去吧。你们要多吃一点。不能吃太多。麻烦塞回去，麻烦塞回去，塞回去。跟爸爸要讲一下，麻烦塞回去。那只能说好棒哦。哎呦，你还会傻？因为你现在吃掉，差点被你吃到一块了。掉了啦！真是可惜。糟糕。天哪！对的小朋友。好惨啊！很惨。没关系，煮的时候已经出动了，没关系了。我没有办法。等一下要大扫。反正来得及就好。你只要吃。在这里那边。没关系，等一下我帮你开车。生日的时候有没有？天哪，真的。这是好朋友才有的。草莓味道。输的人就弄干净。你叫妹妹，你叫妹妹。然后把你推开了。等下他哭。等下真的吓到了。爱乖乖的看，啊在那边笑。两个人闹火以上了。带来帮你处理。带来帮你处理。小玲玲去照镜子。周星发表一下感言。去照镜子，好看我吗？好像第一次被人家第一次哦，很难忘哎。你才第一次哦。哎呦，好恶心！我刚刚没看到。为什么恶心？你让我特写。我刚刚从后面还没看到。好，我去洗一下。哦，不要给我删了，我再往掉。我去洗一要把下。脸上舔干净才能走。地上小心哦。地上我们来擦就好。脚先不要动。收拾。擦一擦。坐这里。好。你丢那个马桶就好了，丢马桶冲掉就好了。可以冲啊，那可以冲啊。拜拜。